到了今天读经的时间，我们现场的弟兄姐妹请起立，让我们一起来听神的话语。在路加福音的9:51-62，耶稣被接上升的日子将到，他就定意向耶路撒冷去，便打发使者在他前头走。他们到了撒玛利亚的一个村庄，要为他预备，那里的人不接待他，因他面向耶路撒冷去。他的门徒雅各、约翰看见了，就说：主啊，你要我们吩咐火从天上降下来烧灭他们，像以利亚所做的吗？耶稣转身责备两个门徒说：你们的心如何？你们并不知道，人子来不是要灭人的性命，是要救人的性命。说着就往别的村庄去了。他们走路的时候，有一个人对耶稣说：你无论往哪里去，我要跟从你。耶稣说：狐狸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只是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又对另一个人说：跟从我来。那人说：主，容我先回去埋葬我的父亲。耶稣说：任凭死人埋葬他们的死人，你只管去传扬神国的道。又有一个人说：主，我要跟从你，但容我先去辞别我家里的人。耶稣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弟兄姐妹请坐。今天正道的题目是手扶犁向前看。我们把以下的时间交给武牧师。弟兄姊妹平安。我今天坐在这里，非常的喜欢这一盆的鲜花。应该说每个礼拜的鲜花都是很美丽的，让我想起了耶稣基督所说的：你看地上的花草，它不劳苦不纺线，但是我们天上的父仍给它这么美丽的装饰，何况是我们，我们是他们的，我们是天父的儿女。我们一起来祷告。创造天地万物的主，是的，诸天述说你的荣耀，穹苍传扬你的手段。今天你的子民聚在一起，我们也要开口来赞美你。我们借着今天的讲道来传扬你的智慧、你的慈爱，也借着我们的听到、我们的顺服，来表示你是唯一配得一切荣耀的那一位创造主。主，求你悦纳我们借着讲道和听到所献上的敬拜。我们这样祷告，奉靠救主耶稣的名，阿们。今天我们回来路加福音的讲道系列，先回顾一下我们现在在哪个位置。路加福音是一本结构非常清楚的一本福音书，我们根据耶稣基督在空间上的移动，可以将整本路加福音分成三大部分。第一大部分，他是在加利利里面他的言行跟他的事工。第二部分，他开始从加利利向耶路撒冷移动，那一段的旅程是属于路加福音的第二部分。而第三部分是他到了耶路撒冷，在圣城里面他所发生的事情，他的受害、他的复活等等之类的，属于第三部分。现在我们是来到了第二部分的开始。9:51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分水岭，因为从这一节经文开始，我们有长达11的部分都是在讲耶稣基督从加利利到耶路撒冷的旅程。这趟旅程马可用了1去记载，马太用了2去记载，但是路加却用了11。很多我们很熟悉的路加福音独有的事件、独有的比喻主题，都是在这第二大部分里面出现。你或许还记得我们在路加福音4他的事工的开始，当耶稣基督在加利利开始侍奉、开始讲道的时候，他就遭到人的弃绝，还记得吗？第4刚在会堂一讲到，人家就要将他推下悬崖，就要杀害他。如今我们看到这一趟新旅程的开始，他也面对同样的遭遇。
经文告诉我们，他进入了撒玛利亚人的村庄，那里的人不接待他。我们发现由始至终，在每一个阶段，耶稣基督他都是一个被人厌弃的一位先知。九章五十一节告诉我们，耶稣被接上升的日子将到，他就定义往耶路撒冷去。请问什么是被接上升的日子？指的是什么？在登山变相的事件当中，我们知道那里有摩西跟以利亚在荣光当中向耶稣显现，他们在谈论什么事情？谈论耶稣什么去世的事情。如果你还记得去世那两个字的原文，就是出埃及。我们知道耶稣他现在去耶路撒冷是要受难，是要牺牲，但是这里说他被接上升耶，两者之间是什么关系？耶稣明明的告诉门徒，人子必须受许多的苦，然后他被长老、祭司长、文士弃绝，并且被杀，第三日复活。现在说他不仅是去受难，他也是去被接上升。这四个字所表达的意思，我们在《使徒行传》，也就是路加福音的下集，我们发现它是形容耶稣基督的复活，形容他的升天。所以我们看到受难并不是耶稣基督的终局，他的复活、他的得荣耀才是他的终局，是他受难后的那个荣耀激励着耶稣基督，他定义要向耶路撒冷去。耶路撒冷我们知道那个是一个君王的城，当耶稣基督骑驴进耶路撒冷的时候，所有人都以为他要登基为王了。弟兄姊妹，他们的理解对吗？耶稣基督要登基为王了，这样的理解对还是不对？这样的理解对也不对。一方面，耶稣基督他不是去登基，他是去受难。但是耶稣虽然是受难，他受难过后他却复活，他却登基。所以我们知道，在耶路撒冷的前面有两样东西在等耶稣，一样是羞辱的十字架，另一样是荣耀的冠冕，两者都放在他的前头，两者是不可以分开的。十字架跟冠冕，一个在前，一个在后。十字架是冠冕的前提，没有十字架没有冠冕。但是冠冕是十字架的目的，如果单单有十字架没有冠冕，那么锁定十字架那就是枉然的一个事情。所以两者是不可以分开离开的，一个是冠冕，一个是十字架。耶稣基督现在的旅程，他要经过一个地方，撒玛利亚。撒玛利亚却不是一个友善的地方。约翰福音告诉我们，原来犹太人跟撒玛利亚人是不相往来的。在第二圣殿的时期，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之间的关系是非常复杂的。我们最近学习以斯拉记是吧，我们懂很多了，我们留了一些背景的知识。什么是撒玛利亚？撒玛利亚是北国的首都，当亚述帝国消灭了北国之后，他将以色列人掳到亚述，然后将外邦人掳进了撒玛利亚，让他们跟当地的犹太人通婚，生下来的就是在种族上、在信仰上都是不纯正的群体。这群的撒玛利亚人，他们一方面是惧怕耶和华，但同时他们又侍奉各种各样的偶像。到了以斯拉、尼西米的时期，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之间形成了一个敌对的关系。撒玛利亚人开始在一座山叫做基利新山上面去建造他们自己的殿宇，而犹太人做了什么事情呢？在主前二世纪的时候，犹太人他们破坏了基利新山的殿宇，而且他们毁灭了撒玛利亚地区当中的一个城，叫做示剑。而在 那次示剑之后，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他们都变成了两个敌对的一个群体。撒玛利亚人对于去耶路撒冷朝拜的人，他们感到非常强烈的敌意，甚至有时候会发起攻击。这就是为什么他们发现耶稣他面对耶路撒冷的时候，他们就不接纳他。犹太人一般会怎么走？犹太人一般走到撒玛利亚前面，他们不直走，他们会绕过撒玛利亚，然后再去耶路撒冷。但是我们发现耶稣基督
他从来不会绕过撒玛利亚。在约翰福音四章，他是特意进入撒玛利亚，在井旁跟那个打水的妇人对话，如果你还记得。现在他去耶路撒冷，他也是直接经过撒玛利亚，他不会绕过去的。在犹太人的观念当中，撒玛利亚人是一个应该受到上帝惩罚的群体，因为他们违背了上帝。但是耶稣基督却选择了进入撒玛利亚人的村庄，这样的动作表明他的事工不是为了巩固犹太人在神国当中他们一种超然的地位，不是的。耶稣基督的事工是重建神的子民，而神的子民是由一切悔改并愿意相信耶稣基督的人所组成的。不管什么人都有悔改并相信福音的机会，不管你是犹太人、撒玛利亚人、希腊人或外人，还是中国人，都有机会相信福音。然而撒玛利亚人现在看到耶稣基督面向耶路撒冷，他们就不接纳他。这说明什么？这说明撒玛利亚人不明白耶稣要去完成的使命。耶稣要去耶路撒冷不是为了羞辱排斥撒玛利亚人，正好相反，耶稣去耶路撒冷是要为撒玛利亚人献上代赎，让他们也被上帝接纳，恢复他们上帝子民的身份，那才是耶稣的使命。但他们不明白，所以他们不接待他。门徒怎么做呢？他的门徒雅各、约翰看见了他们不接待，他们就说：主啊，你要我们吩咐火从天上降下来烧灭他们吗？像以利亚所做的那样子吗？刚刚提过，在犹太人的眼中，撒玛利亚人本来就应该接受审判。雅各和约翰，甚至我们可以猜想，全部的十二门徒都是对撒玛利亚有着根深蒂固的仇恨跟敌意。那么为什么雅各跟约翰他会想起一个人物叫做以利亚呢？他们所想的或许不是以利亚跟巴利先知对抗的那个事件，他们可能是想起另外一个事件。以利亚曾经吩咐，曾经呼求上帝从天上降火来消灭撒玛利亚王亚哈谢所派来的人，因为那个撒玛利亚王不敬畏耶和华。雅各跟约翰想要看到这一群撒玛利亚人他们也得到同样的审判，难怪耶稣基督称他们两兄弟叫什么？叫雷子，因为他们很暴躁，很想要发泄他们的愤怒。但是，让我们试着理解耶稣基督他对门徒的期望。在耶稣基督进入撒玛利亚之前，他怎么做？他打发使者在他前头走，是不是？进入了一个撒玛利亚的村庄，为他预备。想想这几个词汇。使者、前头、预备，这三个词语有没有让你想起哪一位人物？使者、前头、预备，施洗约翰，是不是？施洗约翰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人物。施洗约翰是谁？他是拥有以利亚心智的一个先知。施洗约翰的任务，然而并不是叫神降火消灭敌人。路加福音一章十七节这样形容施洗约翰：他必有以利亚的心智能力，行在主的前头，要叫为父的心转向儿女，要叫悖逆的人转从 义人的智慧，又为主预备何用的百姓。那才是施洗约翰的任务。换句话说，耶稣当他差派门徒往前走做使者的时候，他的期待是：门徒，你们应该效法施洗约翰的角色，你们应该为耶稣预备道路，好让耶稣基督能够进入人的心里面。我们不能够拯救人，但是我们可以预备人去接受拯救人的那一位基督。如今这些门徒他们却反过来，他们没有预备主的道，他们要耶稣现在就施行审判。55节，耶稣转身责备那两个门徒说：你们的心如何，你们并不知道。人子来不是要灭
人的性命，乃是要救人的性命。说着就往别的村庄去了。当雅各和约翰建议耶稣去消灭那些不接待他的人的时候，耶稣却责备他们，因为耶稣基督来不是要灭人的性命。这里表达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纵然人弃绝神的福音，弃绝福音的主，但是神依然让他们有回转的机会，因为耶稣来是要报告神悦纳人的喜年。虽然撒玛利亚人不悦纳耶稣基督，但耶稣基督对人的悦纳依然是敞开的，依然给那些有悔改的机会。如果约翰跟雅各认为我们配受福音，但是撒玛利亚人不受，不配受，那就证明约翰雅各他们自己也还没有明白福音。难怪耶稣说你们的心如何你们并不知道。作为主的门徒，他们的心应该是跟耶稣基督的心一样，是盼望更多的人得到神的悦纳。那到底什么人才配得耶稣基督的拯救，才配得神的悦纳？这就引到了这段经文的下半部分，到底怎样才算是真正跟随主。在这个段落，我们发现耶稣分别跟三个人对话，从三个方面来说明跟随耶稣的意义跟代价到底是什么样的。我们先来看第一个人，57节，他们走路的时候，有一个人对耶稣说，你无论往哪里去，我都要跟从你。啊，这是一句非常动听的话，大概要表达的意思是，主啊主啊，无论你往哪里去，我都跟从你，你要做什么我都愿意做。非常的动听，非常的真心，非常的觉知一个心态。说话的人出于真心而说，还是出于别的动机呢？或者他到底是否明白他自己说的是什么意思呢？有时候我们说的话是很真心的，但是我们没有想得非常的彻底，到底我这个决定是什么意思。耶稣他正面向耶路撒冷而走，请问他走的是一条怎么样的道路？是一条苦难受难的道路。而只有当人们明白他要走的道路，还愿意跟从他的时候，那才是真正的跟随主。很多人跟随主只是想着好处，想着荣耀，包括耶稣基督身边最亲密的12门徒在内，他们也是想着荣耀，想着好处。耶稣基督很多次清清楚楚地告诉门徒他要受难，但是我们知道门徒是沉醉在自己的理想当中，他们在争论当中谁为大。他们为什么要争论这一点？因为他们想到的是耶稣将要做什么，耶稣将要登基为王，是吧？那他身边的12门徒都变成什么？都变成了开国的功臣啊！那我是排第几？我要做宰相还是你做宰相？所以他们要争论谁为大，是这个原因。当他们越来越靠近耶路撒冷的时候，后面的经文我们知道，他们开始意识到耶稣基督真的是要去受难。而当他们意识到的时候，每个人心中都开始出现挣扎。最快意识到状况不对的是哪一位？接略人犹大。最快意识到状况不对，他当机立断决定要出卖耶稣，通过出卖耶稣的方式跟耶稣划清界限。耶稣说，你们当中有一位要出卖我。门徒们的反应怎么样？还记得吗？门徒听到耶稣这句话，门徒说，主啊，是我吗？为什么门徒会问这样的一个问题？难道门徒不知道自己会不会出卖耶稣吗？耶稣说，你们当中有一位出卖我，大家都说是我吗？主，为什么问这样的问题？因为当他们坦然地面对自己的内心的时候，他们发现他们确实是有想出卖耶稣的动机。他们确实开始觉得，我是否真的要跟随他，还是真的要出卖他？因为耶稣要走的是一条受难的道路，人人都出现挣扎。有多少信徒也是出于误会而来跟随耶稣基督？
有多少信徒是弄清了耶稣跟从他的意思之后就决定离弃耶稣？我们在教会的圈子里面看到很多这样的例子，因为误会而在一起，因为弄明白了就分开。如今在成功神学的圈子里面，这种的误会不仅没有得到澄清，这种的误会反而是大肆的宣扬。我忘记了有一个成功神学的人是小兵还是那个康熙，我听过他也是讲道，在那个讲道里面他是用尽各种的办法去证明什么，去证明耶稣基督是很有钱的。哇，我觉得他是非常的有创意。他说耶稣基督出生的时候有什么？有黄金、乳香、没药。你看有什么？有黄金呢，说明耶稣基督是很生活是很富裕的。然后他说，如果主是很有钱的，那么跟随主的人也当然是变得很有钱。我不知道他读的是什么圣经，是不是缺少了第58节这句话。耶稣基督说，湖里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只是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是的，我们的主是很有钱的，他掌管万有，掌管宇宙万物，但是他来地上是选择了以谦卑的姿态来到人世间。跟从耶稣不仅是要在他的荣耀当中有份，跟从基督是在他的谦卑、他的受辱、他的牺牲当中有份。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你想清楚才要来跟从耶稣。什么叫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意思是说耶稣在地上没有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家，他没有家的。湖里都有一个洞，飞鸟都有一个窝，都是他们的家，耶稣基督在地上没有。当然我们知道很多时候他住在别人的家里，睡觉的床应该也是有枕头的，但是他在地上不需要沾有一间房屋，他只需要有天父。这也是基督徒该有的一种世界观。没有什么东西是我们真正拥有的，弟兄姊妹，我们所拥有的只是神托付给我们，我们只是自己房子的管家。我们觉得自己很富有只是一种错觉。约伯非常明白这一点，他说，我赤身出于母胎，也必赤身归回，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因此与其我们将盼望放在财富、放在物质，我们不如将盼望放在拥有无限财富的天父身上。天父知道我们需要多少，你再饥饿你吃一块牛排你就饱了，你不会需要10块牛排的。他知道我们的需要，他的恩典必定够用。我们看天空的飞鸟、地上的花草，天父尚且是养活他们，何况是我们自己。人没有这样的信心，很难彻底的跟随耶稣。弟兄姊妹，当你面对困难的时候，什么是你最快速最自然的一个思考方式？有困难了你会想什么？我应该如何保守我的东西不会失去？我应该如何获得更多？还是你会想，我应该如何跟随基督？在这个事情上面，跟从基督不仅不会保证我们会发财，不能保证，甚至有时候要求我们为了坚持信仰而落入了困境当中。这样的话，你还会愿意跟随我们的主吗？耶稣又对另外一个人说，59节，来跟从我。那人说，主啊，容我先回去埋葬我的父亲。相比第一个人，第二个人他并没有马上随便的应许要跟随主的那个诺言，他可能听到了耶稣跟第一个人对话，因此他觉得他需要计算一下，第一个人是考虑不周，而第二个人是考虑太多。让我来解释什么意思。我们发现他没有完全拒绝耶稣的呼召，但是他想先推迟一下，因为他想先回去埋葬自己的父亲。乍看之下，我们可能会以为这个人需要在跟从耶稣以及处理死去的父亲的身后事之间要做一个决定。如果这样的话，我们也会觉得耶稣的要求是不是太过苛刻了一点呢？
因为在犹太人的文化里面，你要找一个理由可以免除宗教上的服侍，那个理由必定是他有亲人离世，他要处理葬礼。就连犹太人当中的拉比，在他们的父亲过世的时候，他们可以暂停一切宗教上的事宜，父亲的葬礼是属于最大优先的一个类别。因为孝敬父母是十诫当中非常重要的诫命，那个诫命说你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这是第一条带有应许的诫命。我们中国人很明白是吧，我们非常的看重我们父母的葬礼，我们的文化也告诉我们百行孝为先，父母去世我们要好好的守孝，这是我们的观念。难道耶稣要要求跟从他的人连父亲的葬礼也不能办理吗？其实这第二个人他的父亲很可能还没有死去，很可能还没有。为什么？因为犹太人的习俗是这样子的，当亲人去世之后，他们必须要在24小时之内埋葬尸体，而在这24小时之内，亲人都需要守在尸体的旁边直到埋葬。所以如果这个人他的父亲已经死了，他不太可能在这里跟耶稣一边走路一边对话，他应该已经马上跟家人在一起哀哭，准备埋葬父亲，是非常赶非常急的一件事情。那么为什么他在这里提出来这么一句话，他要表达的是什么意思？他的意思很可能是说让他先回去供养父亲直到他死去，很可能是这个意思，然后才来跟随耶稣。这依然是一个很有分量的理由，虽然没有刚刚那种情况那么紧急，照顾父母直到他们离世也是尽孝道的一种很重要的方式，但是耶稣却看出这个人是用孝道来作为跟从耶稣的一个借口。他或许还有其他的考量，毕竟刚刚的对话当中他得知他要跟从的耶稣很可能是连枕头的地方都没有，如果他等到父亲死了，至少他可以怎么样，继承一笔财产，那么在他跟从耶稣的道路上他也不至于完全没有保障。男主人们跟从耶稣的不一定都是一些坏事，我们都听过很多人们不愿意上教会的理由，其中一个最常听到的理由是我没有时间去教会，我还需要工作赚钱照顾家庭。但我们都知道这往往是一个借口，因为跟从耶稣跟照顾家庭很多时候并没有根本上的冲突。我还记得几年前当我带着家人，我们一家人从纽约来费城读神学的时候，我每天都是需要信心才能够过日子的。我的妻子有工作，但她的工资不多，仅仅够每个月的支出。神借着我的教会全数的支持我的学费，让我能够完成学业。当时读书的时候，我有时候也会想，我这样子身无分文的去读神学，没有找一份工作养家，算不算失职呢？我是否应该像某些人那样子推迟多几年，或者十几年，或者几十年，先工作好好工作赚一大笔钱，家庭安稳了才去读神学呢？然而在我的思考当中，我发现神的回应是这样子的，如果神呼召我去传扬神国的道，我难道不相信他也会帮助我去供养我的家庭吗？在过去那几年当中，虽然我们没有什么积蓄，但是回想起来，我还是发现神的恩典是完全够用的。挨饿这两个字从来都是在我自己忧虑的幻想当中，在现实当中一天都没有发生过。而且只要你自己懂得煮菜是吧，你买菜回来煮，你能够用最低的消费吃到最美味丰富的饭菜，跟随主并没有让我不能够尽家庭的责任。主呼召我跟随他，主也呼召我孝敬父母，他呼召我们都做这两件事情，他就必定在两件事情上都帮助我们完成。耶稣基督怎么回答他？60节耶稣说，任凭死人埋葬他们的死人，
你只管去传扬神国的道。这句话什么意思？前一个死人指的是属灵上的死，我们都是属灵上的死人。后一个死人可能指的是身体上的死亡，但我认为耶稣基督这里说的埋葬死人只是一种泛指一切的家庭责任。什么是属灵上的死呢？其实就是指不愿意跟随耶稣的人。从属灵上来说，不愿意跟随的，我们本来就死在了罪恶过犯当中，我们本来是死人。如果我们以埋葬死人等等的家庭责任来作为借口而不跟随耶稣基督，那么我们就继续是一个死人。然而当我们跟随耶稣基督的时候，我们自己的灵魂首先会怎么样？我的灵魂苏醒，是吧？我成为了福音的光明使者。然后他对我们的呼召是去传扬神国的道。请问向谁传？请问首先向谁传？当然是向我们的家人呢。所以要么我们以家庭责任作为借口不去跟随耶稣，那么我们就只能是死人埋葬死人。要么我们跟随耶稣，那么耶稣就会借着我们使死人有复活的机会。弟兄姊妹们，朋友们，你们认为哪一条路才是真正明智、真正爱家人的做法？是因为家庭责任而不信主，甚至家人都没有机会信主吗？还是我愿意先跟随主成为复活的人，再使我的家人也复活？61节、62节，第三个人又有一个人说，主，我要跟从你，但容我先去辞别家里的人。耶稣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这第三个人可能也听到前面两个人的回答，他不要求等到父亲死了才来跟随，他似乎已经下了决心，他说，主啊，我要跟从你。他只要求先回去辞别家里的人。再一次，这似乎是一个很合理的要求，他只不过是回街说声再见。甚至在圣经里面也曾经有过先例，那就是先知以利沙的例子。在以利亚他快要离世的时候，神要求以利亚去呼召以利沙来接替他做先知。以利沙的请求是这样子的，求你容我先与父母亲嘴，然后我便跟随你。以利亚的反应是，可以，你回去吧。以利沙就回家做什么？他回家宰了一只牛，用来 farewell 开 party， 然后呢，他用套牛的那个器具煮肉来庆祝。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一种临别的 farewell 的宴席，这也是一种绝不回头的决心，因为他连耕种的牛、连耕种的器具都没有了。所以从那以后，以利沙他就起身跟随以利亚去服侍他。第三个人所发出的请求，从表面上来看跟以利沙的请求好像差不多，是吧？为什么耶稣的回答听起来似乎是在拒绝他的要求呢？我们来留意耶稣的回答。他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耶稣没有明明白白的说 yes， 也没有明明白白的说 no。 耶稣的回答并没有针对他要跟家人告别这件事情本身，耶稣的回答所针对的是你要想回家告别的原因是什么。我们可以说有两种告别，有一种告别是我一告别了我就不再回头，但是耶稣知道有另外一种告别，那就是你频频回头不舍得过去的生活方式。什么叫做手扶着犁向后看呢？在座有耕田经验的人可能比我更加理解这一句话。在耕地的时候，前面有一只牛，是吗？那个牛的颈项上放着什么？放着轭。如果是两只牛呢？那两只牛是共负一轭，那个轭连着的是一个犁。那当牛拖着那个犁向前走的时候，后面这个人他是需要扶着这个犁，
他需要控制牛的方向，他需要保证在地上耕出来的那个犁沟是直的。什么叫做手扶着犁向后看呢？就是你扶着犁的时候，你频频的回头要干什么？你要确保地上耕出来的那个犁沟是直的，你想要这样子确保。但其实当你越是回头的时候，那个犁沟是越是歪歪曲曲的。你怎么耕才能够耕出直的犁沟呢？你应该是手扶着犁，望着你的终点一直的向前走，这样耕出来的犁沟才是直的。所以耶稣基督说，你想要频频回头，你走的路不可能直，你耕出的犁沟不可能好看，不可能适合用来种田。很明显的，这种频频回头的作风并不是先知以利沙的作风。以利沙他纵然回去告别了，但他告别过后就不再回头，他首先放下了旧的犁，然后他接上了新的神给他的做先知的犁，然后他一直的向前走。耶稣的话不是禁止神学生啊，我们读神学之前不可以有 farewell party， 不是这样子。耶稣的话也不是要我们跟家人，我信主了，我跟家人从此断绝关系，更不是这样子。这些都是错误的解读。耶稣的话是要人反思，不是说你不可以回去告别，而是你之所以要告别，原因是不是在于你放不下自己的 lifestyle， 你的生活方式是不是放不下？正如有些基督徒，他们决定放弃不符合神心意的罪恶，但是他们这样子跟主说，他们说，主啊，我愿意改过来，但是我想最后再做一次。有没有试过这样的想法？我要减肥了，要最后再吃一个雪糕，最后再做一次。但是当他做了最后一次的时候，他发现他想再来最后一次，然后呢，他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结果说要减肥，一个月都没有任何的行动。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很多人是这样子的，我要戒我的那个有罪的习惯，但是主啊，让我最后再来一次，结果他从来都没有跟罪切割关系。这个人要回家告别，很可能他回去之后，他发现我要抓紧时间最后宴乐一下，然后他就发现原来宴乐还是很吸引我的，原来我还是不太愿意去跟随主的。虽然他后来可能跟随主了，但是他怎么样？他在跟随的道路上频频回头啊，以前的生活多好啊，他总是眷恋着以前那些不符合神心意的生活方式，不断的往回看。耶稣基督吩咐人不要往后看，这三个字也可能是出自创世纪里面上帝的使者对罗德跟他的家人所说的一个警告。你可能记得发生什么事情，在那个时候神要降火毁灭邪恶之城索多玛俄摩拉，他就派天使警告罗德一家，你们要马上走，你们要往山上奔跑，但是记得不要往回看，不要回头。当神在天上降下硫磺降下火的时候，他要毁灭索多玛跟附近的一切。罗德的妻子看到知道火降下来了，他没有听从天使的吩咐，因为他眷恋索多玛，他就回头一看啊，我喜欢的那个城到底怎么样了。当他回头一看的时候，他就变成了一根岩柱留在了原地。因为耶稣基督怎么说，只有一句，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索多玛俄摩拉的事件是末后审判的一次小范围的预言，但是弟兄姊妹朋友们，如果我们在心里是眷恋过去的生活，仿佛好像现在没有什么及时的后果，哎，我现在不会变成岩柱啊。但是我告诉你，如果你一直任由自己回头，那么我可以保证，在末后审判的时候，当火要降下来的时候，你也一定忍不住会回头看过去，你一定忍不住的。不要骗自己，你的回头证明你属于这个世界，你的回头证明你不配进神的国。是的，你现在不会变成岩柱，那是因为神现在还在给你机会，
不要将悔改的机会变成亵渎神的机会，你要赶紧向前看，手扶着犁向前看。对于这三个想要成为门徒的人，我们都不禁好奇他们最后怎么了，他们的结果怎么样。第一个人，他是不是真的决定无论主到哪里去，就算主钉十字架我也要跟从他呢？第二个人，他有没有任由死人埋葬死人，他自己却选择了传讲能够使死人复活的福音呢，神国的道呢？第三个人，他有没有就此决定跟随耶稣，不再往过去的生活频频回头呢？我们或许都想知道这些答案，知道事情的发生，但是路加没有打算告诉我们，因为路加，因为福音书的作者，他更希望我们关注的是我们自己，我们到底是哪一种人，我们面对耶稣，我们像哪一种，我们会怎么回答耶稣基督对我们所发出的呼召。耶稣基督他自己又是怎么做呢？经文的一开始就告诉我们，他定义要面向耶路撒冷，他没有说让我去有枕头的王宫，他没有说我要等到埋葬我的母亲玛利亚之后我才去钉十字架，没有，他没有贪恋这世上的享受，他定睛的是在天上的荣耀。一旦耶稣面向耶路撒冷，他就不再回头，没有任何事情可以拦阻他走向终点。在他呼召我们放下一切的时候，他自己早就放下了一切。从耶稣基督的道成肉身来看，他是放弃了天上的荣耀跟舒服，他取了奴仆的样式，以无罪的身份承受了罪人该受的审判和死亡。耶稣是为了拯救我们而死，但是在他的死亡当中，他打通了一条通往复活跟荣耀的道路。所以我们知道十字架的道路很多苦难，但它其实是得着荣耀的必经之路而已。经过了死亡的幽谷，死荫的幽谷必定有神所摆设的宴席。耶稣呼召我们所走的是他用死亡所预备出来的道路，你跟耶稣的羞辱跟牺牲有份，你就在他的复活跟荣耀当中有份。如果我们跟随他，是的，他往哪里走我们也必将在那里。他曾经被钉十字架，我们可能也经历某种形式的十字架，比如说我们加拉太书保罗说我们的肉体被钉十字架，是吧，我们要戒断一切的罪，也是某种形式的十字架。他已经得着冠冕，我们也将得着冠冕，他如今在天上为我们预备地方，将来我们也在天上与他一同坐席。启示录十四章四节这样子形容天上的圣徒，羔羊无论往哪里去他们都跟随他。弟兄姊妹，你是其中的一份子吗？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我们就像撒玛利亚人那样子拒绝你，不愿意你进入我们的生命，因为我们不明白你的爱，不明白你牺牲的目的乃是为了拯救我们，要我们成为天上的子民。主，在我们跟随你的时候，我们也有很多的挣扎，很多的试探，就像这三个人那样子，有各种的理由，但是主，让我们学习你定睛前面的喜乐，定睛前面的荣耀。我们不一定会经历什么苦难，但是我们一定会经历某种形式的十字架。主，我们愿意成就，我们愿意承受，因为那样的十字架对我们来说是好的。我们要致死自己心中的罪，我们要降服于你，我们不要效法这个世界，我们只要跟随你，效法你。求你帮助我们，求圣灵在我们身上添加我们的力量，加强巩固我们的决心。我们愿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这样祷告奉靠救主耶稣的名，阿门。